第3课呢，给大家讲这个咳嗽。咳嗽是这个儿童常见的上呼吸道疾病。那么西医呢，它是有这个检查呢，是由细菌、病毒或者是支原体或者是衣原体感染引起的上呼吸道疾病。那么我们中医呢，其实就分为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和干咳，分为3种。那么什么是风寒咳嗽呢？它的主要症状是流清鼻涕、怕冷、鼻塞、手脚凉，痰呢清晰，白痰。那么看舌苔呢，舌淡红，苔薄白或者白厚、白腻，因为白色的是代表这个寒症。那么这是辨证好了，那我们采取穴位。那风寒咳嗽用散寒止咳化痰的穴位。那么下面呢，我教大家一起做这些穴位。掌小横纹，我们先找一下这个穴位在哪里。那个左手小手指指根下边这个细小纹路，我们看我们的小手指下面都有这个细小这个小细纹，这个地方就叫掌小横纹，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所以孩子咳嗽了，我们揉多长时间呢？5分钟，不能低于5分钟，这是一个重要的一个穴位，这叫掌小横纹，摁住不动，这个快速轻柔，来保持有渗透力，这叫掌小横纹止咳的穴位。好，这个穴位演示完毕。这是天突穴，是一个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穴位。在2个锁骨的正中窝凹陷的地方，这叫天突穴，按揉往下压呢是镇惊止咳，解经止咳的。那么往上0.5寸呢是这个催吐的，往上可以催吐。这天突穴，孩子干咳或者咳嗽很厉害，一阵阵的这个直喘，按揉住这个穴位往下按揉，一会儿就缓解了。那么干咳少痰的情况，这个天突穴是可以挤沙也可以刮痧的，效果非常好。来，我们捏起来给孩子这个挤沙，挤沙过去很多人都会的，你看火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挤几下火出来了，咳嗽就会缓解还可以是给孩子买那个儿童刮痧罐，给孩子抹点油之后呢，刮痧去火也非常快，这叫这个用于这个干咳少痰的这种情况。那么往下面一个穴位是这个膻中穴，膻中穴呢是2乳头正中间，这叫膻中，治咳化痰、平喘、理气。那么寒痰的时候，咳嗽白痰，我们可以揉这个磨这个膻中穴。如果寒痰的时候，可以蘸一些姜汁儿当介质，揉这个膻中穴位。这叫什么叫天山一剑呢？从天突穴往下蘸点油往下搓，这叫天山一剑，也是用于治咳化痰、平喘。可以往下，如果痰稠的时候，感觉孩子的痰已经上来了，我们可以往上推，祛痰效果非常好。也可以分推，这样分推膻中穴。一般连续做这2个穴位做下来，不能低于5分钟，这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来，我们找一下这个肺腧穴在哪里？肺腧穴呢，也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那么肺腧穴呢，在大椎下3寸，旁开1.5寸，旁开脊柱1.5寸，这是肺腧穴。可以这个点揉，也可以分推肺腧，因为后背做的时候要蘸一些这个介质，会比较润滑一些，好推。这是分推肺腧，也是要求轻柔快，有渗透力。如果这个孩子呢咳嗽这个痰少是热症，那可以这个大椎穴和肺腧穴刮痧，效果更好一些。如果孩子痰稠，这个有痰，你促进他排痰，我们可以上推肺腧。那么你的手指呢，对准他的这个督脉，就是脊柱，2个手指头重点在肺腧上，你看，这是在肺腧往上推，让孩子趴下，这样把穴位呢充分暴露出来，往上推5分钟，分推上推都可以，这是一个排痰的穴位。这个做完之后，孩子可能痰就很快就吐出来了。这是肺腧穴。
来，家长朋友可以回去找一下这个穴位，也很好找的。好，这个穴位演示完毕，肺腧穴。下面我给大家讲风热咳嗽。风热咳嗽的辩证呢，主要是流浊鼻涕或者是黄鼻涕。那么孩子吐痰呢是稠或者是这个黄痰，有的呢你听孩子咳嗽的声音，痰呼噜呼噜的，这叫痰稠。那么孩子咽痛，咽喉这个痒，一些这个热症，口干，舌呢舌尖红，苔呢黄厚，这属于热象了。那么咳嗽呢，这个风热咳嗽辩证就通过这几条。那么风热咳嗽呢，需要用滋阴清热止咳化痰的穴位了。来，我教大家这个看一下这个穴位怎么操作，采取的几种穴位。平肝清肺，手掌上孩子的还是左手，一个是肝经，这个是肝经，这个是肺经，平肝清肺同时做，清上焦之火。一般1分钟呢200次左右的速度，平肝和清肺一起做了。那么你的大拇指呢，左手大拇指按着孩子这个心经，心经不能碰，容易动了心火，所以这样盖着它就一起做平肝清肺，清上焦之火的。清天河水是主要的功效是清虚热，不管阴虚发烧、阳虚发烧都可以用的穴位。那么从手腕到胳膊腕，让孩子平躺或者是胳膊放平，这叫清天河水。1分钟呢，以200次左右的这个速度来轻轻给孩子这个推，往上推，这叫清天河水。一般做5到10分钟，小点的孩子可以推5分钟，大点的孩子可以给孩子推10分钟。这是清天河水，退热的穴位。好，这个穴位大家掌握了。掌小横纹，我们先找一下这个穴位在哪里。那个左手小手指指根下边这个细小纹路，我们看我们的小手指下面都有这个细小这个小细纹，这个地方就叫掌小横纹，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所以孩子咳嗽了，我们揉多长时间呢？5分钟，不能低于5分钟，这是一个重要的一个穴位，这叫掌小横纹，摁住不动，这个快速轻柔，但保持有渗透力，这叫掌小横纹止咳的穴位。好，这个穴位演示完毕。这是天突穴，是一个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穴位。在2个锁骨的正中窝凹陷的地方，这叫天突穴，按揉。往下压呢是镇惊止咳，解经止咳的。那么往上0.5寸呢是这个催吐的，往上可以催吐。这天突穴，孩子干咳或者咳嗽很厉害，一阵阵的这个直喘，按揉住这个穴位，往下按揉，一会儿就缓解了。那么干咳少痰的情况，这个天突穴是可以挤沙也可以刮痧的，效果非常好。来，我们捏起来给孩子这个挤沙，挤沙过去很多人都会的，你看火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挤几下火出来了，咳嗽就会缓解。还可以是给孩子买那个儿童刮痧罐，给孩子抹点油之后呢，刮痧去火也非常快，这叫这个用于这个干咳少痰的这种情况。那么往下面一个穴位是这个膻中穴，膻中穴呢是2乳头正中间，这叫膻中，治咳化痰、平喘、理气。那么寒痰的时候，咳嗽白痰，我们可以揉这个磨这个膻中穴。如果寒痰的时候，可以蘸一些姜汁儿当介质，揉这个膻中穴位。什么叫天山一剑呢？从天突穴往下，蘸点油往下搓，这叫天山一剑，也是用于治咳化痰、平喘。可以往下，如果痰稠的时候，感觉孩子的痰已经上来了，我们可以往上推，催痰效果非常好。也可以分推，这样分推膻中穴。一般连续做这2个穴位做下来，不能低于5分钟，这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
来，我们找一下这个肺腧穴在哪里？肺腧穴呢，也是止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那么肺腧穴呢，在大椎下3寸，旁开1.5寸，旁开脊柱1.5寸，这是肺腧穴。可以这个点揉，也可以分推肺腧，因为后背做的时候要蘸一些这个芥质，会比较润滑一些，好推。这是分推肺腧，也是要求轻柔快，有渗透力。如果这个孩子呢咳嗽这个痰少是热症，那可以这个大椎穴和肺腧穴刮痧，效果更好一些。如果孩子痰稠，这个有痰，你促进他排痰，我们可以上推肺腧。那么你的手指呢对准他的这个督脉，就是脊柱，2个手指头重点在肺腧上，你看，这是在肺腧往上推，让孩子趴下，这样把穴位呢充分暴露出来，往上推5分钟，分推上推都可以。这是一个排痰的穴位。这个做完之后，孩子可能痰就很快就吐出来了。这是肺腧穴。来，家长朋友可以回去找一下这个穴位，也很好找的。好，这个穴位演示完毕，肺腧穴。这是风热咳嗽。那么第3种干咳，干咳一般是在秋天比较多见，还有一种是久病阴虚引起的干咳。秋天呢，因为本身就秋燥，秋天这个属肺，主白色，那么它的这个干咳主要症状是干咳少痰，舌尖红，苔呢是薄干，这个一看就是燥，手足心热，大便干，盗汗，阴虚的这个症状。那么他们的手法呢，需要滋阴治咳的穴位了。那么可以建议这个家长呢回家给孩子煮银耳梨水，滋阴润燥的。那么也可以白萝卜切丝放蜂蜜腌水给孩子喝。那么下面我教这个干咳的一些手法及一些辅助工具。干咳需要这个滋阴止咳润燥。那么我先找一下这个一个滋阴的一个主要的穴位是二马穴。二马穴呢，在这个第4和第5掌指关节之间往上推不动，这个凹陷的地方，这叫二马穴。2人上马，我们简称为二马穴，是滋阴的要穴，用于阴虚干咳、阴虚火旺的时候用这个穴位。那么一般揉3到5分钟，按揉二马穴。这是天突穴，是一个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穴位。在2个锁骨的正中窝凹陷的地方，这叫天突穴。按揉往下压呢是镇惊止咳，解经止咳的。那么往上0.5寸呢是这个催吐的，往上可以催吐。这天突穴，孩子干咳或者咳嗽很厉害，一阵阵的这个直喘，按揉住这个穴位往下按揉，一会儿就缓解了。那么干咳少痰的情况，这个天突穴是可以挤痧也可以刮痧的，效果非常好。来，我们捏起来给孩子这个挤痧，挤痧过去很多人都会的。你看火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挤几下火出来了，咳嗽就会缓解。还可以是给孩子那个买那个儿童刮痧罐，给孩子抹点油之后呢，刮痧去火也非常快。这叫这个用于这个干咳少痰的这种情况。那么往下面一个穴位是这个膻中穴。膻中穴呢是2乳头正中间，这叫膻中，治咳化痰、平喘、理气。那么寒痰的时候，咳嗽白痰，我们可以揉这个揉摩这个膻中穴。如果寒痰的时候，可以蘸一些姜汁儿当芥质，揉这个膻中穴位。这叫什么叫天山一剑呢？从天突穴往下，蘸点油往下搓，这叫天山一剑，也是用于治咳化痰、平喘。可以往下，如果痰稠的时候，感觉孩子的痰已经上来了，我们可以往上推，祛痰效果非常好。也可以分推，这样分推膻中穴。一般连续做这2个穴位做下来，不能低于5分钟，
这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来，我们找一下这个肺腧穴在哪里？肺腧穴呢，也是治咳化痰的一个重要的穴位。那么肺腧穴呢，在大椎下3寸，旁开1.5寸，旁开脊柱1.5寸，这是肺腧穴。可以这个点揉，也可以分推肺腧，因为后背做的时候要蘸一些这个芥质，会比较润滑一些，好推。这是分推肺腧，也是要求轻柔快，有渗透力。如果这个孩子呢咳嗽这个痰少，是热症，那可以这个大椎穴和肺腧穴刮痧，效果更好一些。如果孩子痰稠，这个有痰，你促进他排痰，我们可以上推肺腧。那么你的手指呢，对准他的这个督脉，就是脊柱，2个手指头重点在肺腧上，你看，这是在肺腧，往上推，让孩子趴下，这样把穴位呢充分暴露出来，往上推5分钟，分推上推都可以，这是一个排痰的穴位。这个做完之后，孩子可能痰就很快就吐出来了。这是肺腧穴。来，家长朋友可以回去找一下这个穴位，也很好找的。好，这个穴位演示完毕。肺腧穴，平肝清肺，手掌上孩子的还是左手，一个是肝经，这个是肝经，这个是肺经，平肝通肺、清肺同时做，清上焦之火，一般1分钟呢200次左右的速度。平肝和清肺一起做了，那么你的大拇指呢，左手大拇指按着孩子这个心经，心经不能碰，容易动了心火，所以这样盖着它，就一起做平肝清肺，清上焦之火的。那么这一节课呢，咳嗽就结束了，下一节课呢，给大家讲这个消化系统疾病便秘。